这一次有好好的帮控制狂这一首舞曲编了一段好看的舞蹈。最近有一个名号叫做一次性舞蹈，所以呢，我的一次性舞蹈今天用了六次。所以今天是你一个月运动量？一年吧。一年。苏打绿继上周推出十年一刻苏打绿版，昨日更推出全新复刻单曲《控制狂苏打绿版》，为打造摇滚乐团的舞曲 MV 让歌迷们一起狂舞。苏打绿更力邀唱跳歌手御用编舞大师 The Move 大木老师，对方收到邀约时惊讶表示，难不成是要教苏打绿跳舞吗？笑翻团员。本次 MV 也邀请到同位专业舞者小薇的太太 Sunny 担任嘉宾大秀舞技。舞曲编了一段好看的舞蹈，只有简单的一部分，蛮有趣的一次经验。最近有一个名号叫做一次性舞蹈，所以呢，我的一次性舞蹈今天用了六次。所以今天是你一个月运动量？一年吧。一年。老师一定要奖励一下我们的阿孔，就是我觉得他很厉害、啊，真的。老师不愧是老江湖。刚刚我们阿狗在跳，然后所有的 dancer 都在看着 monitor， 看着那个荧幕，他就说：“哇，他真的好厉害。”然后阿狗一跳，你知道我有站起来拍手，真的哇，因为他拍子超准，对，然后他的那个细节的声音他都知道，所以他都可以对到那个线组。然后我们还学不起来，我们有讨论过啊，怕他学专业的时候他就不像他的样子，所以我们决定还是跑。就是让他保持现在这个样子，对，永远的很有特色。那老师，你可以教他怎么样放松嘛？因为他说他是一次性舞蹈，他的体力只能跳一次，今天跳了六次，哇！對對對他连这样子都很有力，就是明明轻轻的就好，可是他就是不自觉的会控制不住。哦，五六七八。搞定了。我是老公，对，是我。这次是第二次参加我们的 MV 拍摄，第一次拍的时候还不是我老婆，连女朋友都不是。现在终于把她给控制在。现在是想控制我吗？这个跟我很有渊源的我老公来赞助我们。请问一下，当你喝醉的时候都称赞小薇什么？就是喝醉的时候说，哎，小薇平常白目归白目，讨厌归讨厌，但是在床上还聊得来，交际啊，聊交际聊，坚强的家族。控制狂，你到底哪边痒？因为你我整个红不让。这就是街舞，这就是街舞。Hey, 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 ，Jackie Wu 宪哥来了。我是哪个？我是哪林。我是小 S， 我是姜文雄，是由包厢陈美凤。我是郝静。我是郑武成。我是孙腾。我是你的 Weekend Boyfriend Kevin 廖博雅。我是艾薇。我是兰兰。我是威渊。我是林正英。我是志新。我是陈君。我是沈周韵。圣诞跨年又到了，你们想好圣诞跨年要去哪里过了吗？想要获得我的圣诞跨年交换礼物吗？冰红话呢，有准备的礼物要跟大家交换一下，用点心思，用点情感准备的，厉害啦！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或是上三立新闻网参加投票，请到三立新闻网来投票参加，上三立新闻网投票。就有机会获得我的交换礼物哦！加入我们的交换礼物，我的礼物非常好哦，很健康，很有 feel 的礼物哦！快下载，祝你得奖 ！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！ 祝大家圣诞节快乐 ！OK，Happy Christmas。